为什么你在想什么我都不知道，你至少你要跟我讲一下吧。他是只是看着我跟我说，哦，我知道你要跟我讲什么啊。然后他就说我很累，嗯，我觉得好像在逃避的感觉。他在逃避。可是真正会愿意跟我谈，就是离婚。光唱歌就已经泪流满面了。其实你刚刚唱的那个歌词是你选的歌，嗯，刚刚的歌词说香香故国叫你卖造，所以这是你对前夫代表还有依恋吗？其实我跟他经历过了，就是他是做生意的，他是做成衣的。其实那个时候跟他认识的时候，他真的对我很好，就是因为他知道。因为其实艺人拍戏是会想到希望可以学其他的东西，对，当一个男人他会愿意带你去他的工厂，或者是他带你去国外，教你怎么样去找衣服拼衣服，或是在这个过程的时候，你就觉得他是你把你认定他你是就是他的老婆的，他想把你带到他的世界里面，对，所以那个时候一路就是这样子，我觉得哎，这个男人是很可靠的。然后后来之后我们交往大概两年多，哎，就结婚了。然后之后其实呢，在结了婚大概在我儿子大概一岁左右的时候，其实我们那个时候店里的生意就已经一直走下坡了。五分埔那个时候其实就已经不行了，因为电商崛起嘛。对对对，那个网络的时候慢慢的开始起来之后，很多家的店几乎都慢慢的已经要都收了，那我们是其中的一家。然后那个时候我什么都不会，那个时候因为那个时候结了婚我就顾小孩了嘛，然后那个时候店要收，那时候店里我们有三家店，一家一家收，然后我就必须我要去店，那个小孩小，我就请婆婆帮忙带，然后我就真的去店里学怎么卖衣服。那时候还有在拍戏吗？那个时候没有拍，因为那个时候小孩又要顾小孩，然后又要顾店里，然后又要那个时候一人管一家店，然后我又要跟着他，又要去工厂去打板，就是要像刚刚看能不能把店撑起来，可是真的是没有办法。然后其实那个时候我后来就是因为我婆婆那个时候因为她。顾我小孩太累，年纪太大了，然后他很多的那个痛啊，那种是不舒服都不讲的。那五分埔那个时候，每天下完班回到家，大概都已经凌晨快一点多了。我婆婆就一整天就这样都顾小孩，到最后大概一年不到两年的时间，我婆婆倒了。有一次她拿连拿一杯饮料都拿不稳，整个我都觉得不对劲。我老公说是不是中风，我说不对，我说一定不是，就到医院检查的时候已经是脑癌第四期。婆婆对，因为她撑住她不愿意讲，然后那个时候店里那个危机也给碰到店里的危机，那时候我们就是两头烧，然后不得已才把我的小孩请我的娘家帮我照顾，然后那个时候不过那时候进到医院的时候医生也说可能真的没办法到半年，可是我婆婆撑了三年，她很坚强，她这样她，可是我看她后面是很痛苦的，然后这三年来，她我觉得她也是辛苦，因为她知道店里的状况，那以前这么好，突然啪怎么这样，这个是怎样这样跌下来，她也会担心，所以我觉得她也是舍不得走了，我觉得，然后我们那个时候也跟她说没关系，你就放手吧。那店我们就很辛苦的把一些的债务还掉，因为一间这样店就一间一间一间的关掉，一间一间收，所以是事业的失败，对，然后又碰到婆婆的，对，然后拖累了你们的婚姻，是这样吗？其实也不是耶，其实我们那个时候我们花了三年时间嘛，婆婆也是生病了三年，我们把外面的债务都还掉了，然后还掉之后我就跟她说店一定要收，那要如果要走服装，我们走设计的方面，我们换一个方式，我们不一定要开店面，或是走网路，之后呢，后来，我婆婆离开之后，因为那时候因为我变成公司也要在公司，然后也要去医院，所以我后来小孩子妈妈也是会受不了，所以我就变我要回到娘家，我们就分开住了，那分开住之后，可能时间久了。我觉得也有慢慢的淡掉，因为在工作上其实有很大的争执，
我是一个很即兴的人，他是一个很温和的人，他做事情会慢慢的来，可是我看不惯，我觉得很多事情，因为我觉得我就是要，我宁可把这个工资我省下来，我自己学，我自己做，账自己做，你或是你要修图或什么，我都自己来，我可以问，对。所以他从本来什么都不会，然后到你完全参与，一起走过最惨的那三年，然后最后没想到还走到离异的这一条路哦。这是雨珊以前这个拍戏的一些作品的照片嘛，对不对？那时候其实你前夫吸引你，就是在于你本来觉得自己只是一个演员，但是他带领到一个完全你不知道的一个新的境界，你也还蛮喜欢跟他一起打拼的日子嘛，对不对？对，而且他本来对你是非常的好，要不要讲讲看啊？他之前对你的好，到后来近乎是极度冷漠的差别，你自己的心情上怎么去调试？我觉得婚前的时候当然是就是会关心你啦，就是餐餐问候你吃了没啦，你在干什么，餐餐都问哦，这个都是很一定的，我觉得就是在前交往的时候都会这样子，所以我觉得一旦结了婚之后，结婚后呢，我觉得结了婚之后，可能又有小孩，又要顾小孩，对，然后还有公生意上又会有很大的那个，对，所以他可能我在猜的是不是因为这样，他有他的压力在，那他的个性是他有什么事情他都放在心里，他不会跟我讲的，我们是吵不起来的，我要跟他争执，我大声，他完全不理我，我永远不知道他在想什么，然后。然后有时候会聊到是，有时候是你知道，有时候我们去吃饭，两个人明明面对面吃饭，吃完饭之后，他就会说：“哎，那我到外面讲个电话。”我感觉我好像是我自己一个人在吃饭吗？常常这个样子，然后回到家呢，这个、真的是你看那个太热的，我觉得很糟糕。这个太冷的，他不几乎不跟你沟通的，真的很少。除非是你跟他吼或者跟他吵架，也吵不起来。对。他不会跟我吵，然后你有时候如果传讯息给他，他会读了，但是他不会回你，可能会等了很久，大概三四个小时之后，或者隔天他想到他才会回你电话，隔天才想到，以前是餐餐问候，现在隔天才回简讯。对，然后有的时候呢，我他会有时候他早上回来买早餐，你知道我会看到餐桌上只有小孩子的早餐，没有我的。然后我就要问他说：“我说我在这里哦，你有看到我吗？”我说为什么没有我的早餐呢、啊？他说：“因为我想小孩如果吃不完的话，我会帮忙吃。啊”那小孩如果吃完了呢，你就没得吃啦。这个，所以反而我儿子反而会看到，都常常都会说：“妈妈，那你没有怎么办？那我分你一半好了，我吃少一点。”所以他什么时候开始变成这样子啊？大概四年前。就是其实那个时候公司的事情，婆婆离开之后，然后就把我们的关系就慢慢淡了。我觉得淡也有可能就是因为那时候暂时分开住嘛。那我只有假日的时候，我才会带小孩子回来。然后平常工作的时候，就真的是我就在娘家那边。我觉得可能也是这样子的时间，让我们的关系就慢慢变淡。然后可是呢，我有试着，我花两年的时间，我希望我们的关系可以拉回来。然后我也跟他说，我说那个时候我自己在想，我如果小孩我儿子大了，那我老公就是这个样子，我又会跟怎么办？我就跟他说，我想要再一个小孩啊，你的想法是再一个小孩，因为我要陪伴，我怕孤单。那个时候我的想法就是，而且再来就是我儿子，因为你现在有一个小孩，那你要负责，你可能付出更多，你的老公又这么的冷，你不会觉得更难过？不，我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为我看到我婆婆这个状况，因为我老公是算独子了嘛，那我就会觉得说，如果说我将来我老了，我走了，我只有我一个，我儿子一个人，没有兄弟姐妹可以帮忙的时候，他怎么办？那个压力是很大的。我会觉得说，妈妈的心什么都担心。对，我会觉得我想的好远。对，我就想说，我希望他有一个弟弟，有个妹妹，至少以后你们大了，你们还可以陪伴，还可以做饭。对，所以我后来，所以我儿子跟我女儿差六岁。然后我女儿生了之后，其实我花了两年时间，我跟我老公关系看能不能进拉，能够再回来像之前一样，可是真的没有办法，因为觉得越来越冷。哇，完全是真的是这种冷到最高点，怎么回事啊？你有试着跟他，就是说你有真的当面问他，然后他都不理你。
我有跟他讲，我说为什么你在想什么我都不知道，你至少你要跟我讲一下吧。他是只是看着我跟我说，哦，我知道你要跟我讲什么啊。然后他就说我很累，我觉得好像在逃避的感觉。他在逃避。可是真正会愿意跟我谈就是离婚，我真的受不了。我说我也跟他说，我给你两年时间了，不但没有改善。那这两年我封闭我自己，我说很多朋友都给我觉得说我已经不像我自己了。他觉得说，我觉得你要不要走出来啊？我觉得你好像生病了耶。所以那个时候我就跟他谈说，我觉得我们分开好了，我觉得这样子你快乐我也快乐。他那个时候才在挽留，那个他才把他的想法讲出来，可是已经来不及了。他怎么说？他觉得说他说其实我真的，他没有不爱我。他说我心里我还是爱你的，可是我觉得我他的心很累，因为他有他的压力。他说我有我的很大的压力在，那我的压力我是不会跟你讲的，因为他觉得我要照顾小孩，就是他可能连自己都已经处理不好了，对，他没有能力。就像刚刚潘医师讲，我就是大家我们刚刚讨论的，我今天嫁一个老公，我觉得他也是我儿子，我全部都在照顾，可是他可能看到那段时间公司的状况、婆婆的状况、小孩。他觉得我已经很累，因为都是我在顾，小孩都会黏着我，所以他觉得他不想给我压力。潘医师碰到这种情况，你不要给他一个建议，因为男人当然本身他承受的压力，他已经看起来是无法 handle， 他也对他已经是关上那个大门了。其实很多男人，尤其是台湾的男人，最大的一个毛病就是没有办法示弱。对，我相信他哦，你看妈妈去世，三家店收了，那又要照顾小孩，有可能他压力大到哦，他情绪。可能也处在一个很低落的状态，可是男人常常会这样。我不愿意承认，这可能承认的就代表我失败。他宁可选择逃避，对，然后不把这个讲出来，他不承认自己有问题，然后这个时候怎么办？哎，只好就是说减少沟通，就变冷漠，哎，就会变成冷漠。哎，所以有的时候吼，哎，我有一些病人来看诊吼，他的问题是什么？是因为他的人际关系，特别是跟另一半。出了问题，为什么？有可能，哎，自己有压力，然后婚姻也久了，好像热情不在，那个关系就会变很差。但是有些人有警觉，有些人没有警觉。太太能做什么？最简单的，我觉得应该是陪伴吧，会不会？因为我发现，像我老公，其实他是美国人，他是从美国搬回来台湾，然后我也发现，因为换了环境，他也换了另外一个人，因为他就觉得台湾生活步调太繁忙了。然后我非常发现说，他回来，他是累到他都不想讲话。那我觉得那时候我能问他，真的是你问他说你今天好不好，你怎么样，他都说我真的很累，我不想讲。所以那时候我对他就是，好吧，那我们就是陪伴，就是我们都不要讲话了，我们就是看一个你喜欢看的东西或者是电影，我们就是陪他在沙发上。他后来又好了吗？陪他看，后来就好了。后来我就问他说，你那一段，而且那时候他那一段他染上酗酒的这个习惯，以前在美国是不喝酒的，现在面对压力他不知道该怎么办，他就喝。我就说，那你跟你朋友出去喝，你们都在聊什么？他说我们都不讲话，我们就是在不停的干杯。所以有的时候我就觉得说，那个时候其实我内心我感到非常的惶恐，因为我是很爱讲话的人，我纾压压力就是讲话。那我觉得以前我跟他讲话的时候他是会回应我的，可是后来我就发现，哎，我们的关系怎么会变成是这个样子。所以我就采取他的方式，他告诉我说，你可不可以就是你就陪我就好了。所以我们说真的是肩并肩坐在沙发上，我觉得这是他要的，我尊重他，我就给他这样子。